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，点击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明星转型风云，赵丽颖的突围与杨幂的困境。伴随着《与凤行》《一念关山》《繁花》等剧的陆续爆火，赵丽颖、刘诗诗以及唐嫣都收获到了各自的人气高峰。杨幂的新剧《哈尔滨1944》表现又差强人意后，整个85花的格局显然也是发生了巨变。首先就是赵丽颖了，去年的《幸福到万家》《风吹半夏》两部剧虽然未能冲奖成功，但在作品类型和角色以及演技等各个方面都有着巨大突破的赵丽颖，已然是得到了业界更多的认可，并且在春节档客串《第二十条》中的表现大受赞赏后，新剧《与凤行》又成功的火出圈。现如今的赵丽颖已然是成功的完成了转型，带着出色的口碑和剧集成绩，开启了演艺事业的全新篇章。待到后续的《在人间降元弄》播出后，赵丽颖显然又走在了同期女演员的前面。再者就是刘诗诗、唐嫣以及景甜了，这三位都在这两年有着出圈的代表作播出，在某种程度上都可以说是收获了又一个人气的高峰。刘诗诗在《一念关山》后又主演了古偶剧《掌心》，唐嫣则在《繁花》大爆后还有着仙偶剧《念无双》待播，景甜更是在一连播出两部古装女主剧后还有着诸如《四海重名》等多部古偶剧待播。这三人在短时间内或还将继续深耕古偶圈，在保持住人气和热度后或才会开始谋求转型。最后就是杨幂了，作为85花中最高产的一位，杨幂过去作品的数量和成绩无疑是非常耀眼的，但在《爱的28定律》《谢谢你医生》两部现偶剧折戟后，杨幂的演技和扛剧能力却是遭受着巨大质疑。原本近期开播的《哈尔滨1944》会是杨幂开启转型的关键所在，但剧集在播出后的收视、热度以及口碑却未能达到预期。首次出演谍战反派的杨幂，更是在演技上遭到了吐槽，可谓是陷入到了极其尴尬的境地之中。毫无疑问，杨幂想要跳出现偶、古偶的舒适圈，像赵丽颖等人一样完成转型，显然还需要后续更多有突破性的作品来支撑。因此，现如今的85花新格局其实是非常清晰的，赵丽颖以强势的表现成功的完成了转型，后续将继续在电视剧、电影圈层中取得更为耀眼的成绩。杨幂目前则需要寄望于后续的《生万物降元弄》等作品能大爆，或才能一举摆脱目前被质疑不再扛剧的尴尬处境。当然了，比起以上几位同属85花的杨颖，目前的处境显然是最尴尬的存在。在此前的争议过后，杨颖目前依旧处于无平台敢用的处境之中，多番试水复出所得到的反馈也不是尽如人意，在只有一部《相思令》存货的情况下，杨颖想要在短时间恢复人气，重回85花一线往日的风光，显然是非常困难的。毫无疑问，即便是90花、95花来势汹汹，就目前的格局而言，85花们或仍将是影视圈的中流砥柱，在各个方面占据着最优质的资源。对此，大家是怎么看呢？欢迎私信留言，我们一起交流。在娱乐圈中，明星的转型一直是备受瞩目的话题，而赵丽颖和杨幂作为当代影视界的代表性人物，其转型之路更是引发了广泛关注。近年来，85花的地位发生了许多变化，其中赵丽颖凭借其出色的演技和聪明的选角，在转型的道路上取得了令人瞩目的成功。然而，与此同时，杨幂却陷入了一种尴尬的境地，面临着转型不顺利的困境。赵丽颖的转型成功可谓是娱乐圈中的一大亮点，她以出色的演技和敏锐的眼光，不断尝试各种类型的角色，成功塑造了一系列深入人心的形象。从清纯可爱的角色到坚强独立的女性形象，赵丽颖展现了出色的表演实力，赢得了观众的一致认可与喜爱。她的转型之路不仅为自己赢得了更多的荣誉和机会，也为广大年轻演员树立了榜样，
成为了新一代影视界的佼佼者。然而，相比之下，杨幂的转型之路却并不如意。尽管她曾经在娱乐圈中拥有极高的人气和知名度，但近年来她的作品在口碑和票房上却出现了不尽如人意的情况。杨幂尝试了多种类型的角色和题材，但似乎始终无法摆脱以往形象的束缚，观众对她的认可度并没有得到有效提升。这种尴尬的困境不仅考验着杨幂自身的表演实力和职业选择，也反映了当下娱乐圈对演员转型的严峻挑战。对于赵丽颖而言，她的转型之路并非一帆风顺，但她始终坚持不懈地努力前行，不断挑战自我，追求卓越。她的成功不仅是个人努力的结果，更是对行业规律的深刻理解和灵活应变的体现。相信在未来的日子里，赵丽颖将继续以她的精湛演技和坚定信念，为观众带来更多精彩的表演，谱写属于自己的传奇篇章。而对于杨幂来说，面对转型的困境，或许需要更多的勇气和耐心。她可以借鉴赵丽颖等成功转型的前辈们的经验教训，审视自己的职业规划和表演风格，寻找适合自己的突破口和发展方向。虽然困难重重，但只要保持初心，不断努力，相信杨幂也能够找到自己的转型之路，重新赢得观众的认可与支持。在这个风云变幻的时代，明星们的转型之路充满了挑战与机遇。希望赵丽颖和杨幂都能够在自己的事业道路上越走越远，不断创造出更多优秀的作品，为观众带来更多精彩的表。维和防暴队第一层面纱揭晓，票房逼近30亿。五一档电影市场再掀高潮，多部新片上映。维和防暴队备受期待，黄景瑜、王一博等演员阵容强大，讲述维和警察的英勇事迹。影片导演和演员表现备受关注，有望再次刷新五一档票房纪录。五一黄金档即将来临，电影市场的又一波小高潮来了。还记得去年五一的盛况吗？人生路不熟票房突破11亿，长空之王紧随其后突破8亿，短短几天能打出这个战绩，已经是几年来影史五一档的天花板。尽管五一有小长假，可因为档期时间不长，大制作通常不会选择五一档。可当去年的五一票房崛起，想必各位电影人也已经坐不住了。今年的五一档竞争更为激烈。哈尔的移动城堡豆瓣平台被100多万人打出了 9.1 的高分，30日重映请求出战。同时，还有张子枫和胡先煦的《穿过月亮的旅行》，小沈阳加贾冰末路狂花钱，还有杨幂没有一顿火锅解决不了的事等等。而要说呼声最高的，还得是黄景瑜搭王一博的《维和防暴队》。这部电影3年前就已经杀青，影迷盼星星盼月亮，可算等来了正片。无论是制作班底还是演员阵容都非常可观，想看人数更是突破新高，很有可能会再次突破影史五一档的票房纪录。该影片凭啥能让这么多观众苦苦等待？这回咱们就管中窥豹，看看维和防暴队究竟是否值得一看。从名字不难看出，维和防暴队是一部主旋律大片，当然在拍摄期间也正是主旋律兴起的时候。导演李达超操刀，他曾经参与创作了《建军大业》《烈火英雄》《中国机场》《中国医生》等等。监制刘伟强指导过《无间道》系列，还有与李达超合作的主旋律几部曲。老搭档在合作，默契十足。而维和防暴队讲述的正是维和警察们肩负神圣的使命，不远千里奔赴异国他乡，在战火纷飞的任务区中不断与死神擦肩，为该地区的和平做出贡献。主角团分别为防暴队分队长于卫东、黄景瑜士、狙击手杨振、王一博士，还有联络官丁慧、钟楚曦士。这些人在战区每天都要面临各种危险，比如暴乱，没有任何前摇或者花里胡哨的特效，一上来就是枪战，朴实无华的镜头逼真到让人瞬间身临其境，强行放大招让观众直接跳到战区之中。当亲眼看到活生生的人，
一瞬间时空静止般身体划出了一道血痕，而子弹穿肠剖腹让这个男人一秒就没有了气息。乱成一团，扫射到无差别攻击，原本祥和一片的简陋小镇变得血流成河，而这些歹徒们竟然嚣张到大笑。这些警察每天要做的就是正面阻止恐怖袭击，还有武装暴动以及黑帮争斗等等，一切违反和平的举动都是维和警察要做任务的地方。虽然阵容看起来一般，可在选角上各位演员与人物的适配度却出奇的高。黄景瑜是整部电影的大男主，往镜头里一站，他完全就是制服男神。不得不说，他就是来娱乐圈当兵的，通过扎扎实实穿衣服的曲线，我甚至都能看到他结实的臂膀。无论是台词还是演技也都非常自然，不愧是来内娱当兵的，黄景瑜在这个赛道简直就是所向披靡。作为分队队长，运筹帷幄，经验丰富，而且还得时时刻刻注意保护队友们的人身安全。就算受伤，第一时间关注的依旧是百姓，最重要的是黄景瑜不装。在预告中他非常松弛，没有一次凹表情或做派，反而就是当过兵的老警察。另一位男主王一博或许会让观众有些失望。不得不说的是，这两年王一博的演技确实有在肉眼可见的进步，但维和防暴队可是三年前的作品。比起黄景瑜的松弛，王一博的紧绷感过于明显。上一个五一档长空之王控场，这回维和防暴队预定票房冠军，可王一博的演技或许无法公平地作为对比。不过要说的是，王一博和黄景瑜两个人的风格倒是不谋而合。他们都有大男孩的热血和对硬汉类角色的向往，因为喜欢，所以在表演时并不会特别违和。虽然王一博总板着脸，可在戏里又与黄景瑜的表现形成了巧妙的对比。还有钟楚曦，我一直认为钟楚曦的演技其实被低估了。今年的《如果奔跑是我的人生》小小出圈，钟楚曦的实力终于被人看见了。而演女警察，维和防暴队的联络官，钟楚曦无论五官特点还是表演风格都无比契合，没有一点矫情，整张脸还颇具一些英气，大光明发型也不畏畏缩缩，就是好看。除此之外，还有印小天、欧豪、朱亚文等演员加盟，全都是硬汉扛把子类风格的演员，他们来演维和防暴队的警察再适合不过了。欧豪习惯性出现在主旋律大片中，我竟然也把他看顺眼了。这哥的演技不说有多精湛，但确实在主旋律里毫无违和感，不知道在维和防暴队中会不会与王一博有不少对手戏。结语，在我看来，主旋律永远是电影市场的大哥。尽管这两年观众开始视觉疲劳，但只要导演和编剧能全程在线，拍出不错的故事，煽情恰到好处，观众也是愿意买单的。采用全流量的配置有些危险，但好在演员与人设相辅相成，演员之间的风格也并不突兀。这样热血能吸引年轻观众的题材，用比较有演技的流量明星也不失为一个好办法。在我看来，维和防暴队需要解决的唯一问题其实就是删减。毕竟这部电影中间替换了演员，又搁置了几年才终于能与观众见面，在删减后剧情是否流畅，人物线有什么影响，王一博演技是否会被嘲笑，黄景瑜又能否凭借该影片彻底在电影圈站稳脚跟。维和防暴队的成功启示了观众对于军事题材的持续关注和热爱，同时也展现了王一博作为主演的吸引力。这部影片不仅仅是一部电影，更是对中国人民解放军维和部队的致敬与认可。通过王一博的出色表现，影片成功地揭开了第一层面纱，吸引了大量观众的关注和期待。随着票房持续攀升，不少人开始期待该片是否能突破30亿的票房大关。对于观众而言，这不仅是一场电影的观影体验，更是一次对国家和军队的认识与了解。王一博在片中的精彩表现不仅令人印象深刻，更让人期待他未来更多出色的表演。
希望观众能够继续支持这部影片，让他取得更好的成绩，也期待王一博能够在未来的作品中继续展现出色的表演，为观众带来更多惊喜与感动。感谢您观看视频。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，请不要忘记点赞、评论和订阅。祝您生活愉快，充满活力。再见。